TVBS 娱乐头条追星情报站又来了，今天是 Friday night， 星期五晚上，想好要做什么事了吗？尤其迎来周末，很多人的首选就是去电影院吹冷气，挑个好片。今天就要来带你统整这两三周新片的票房，因为我们发现原来前三名很多都是动画片。首先第一个要带你看到的就是很多人最近都在看的《脑筋急转弯》第二集。This is Joy coming to you live in Riley's mind. Make some noise. Sadness is in the house.最近跟很多看完《脑筋急转弯二》的朋友们聊天，都会先聊这一题。那你的主控台脑中到底是谁在负责的？我在想，我可能是怒怒，我开玩笑的。其实这一次《脑筋急转弯》系列时隔九年再推第二集，成绩非常的亮眼。带你来看到的是全球票房突破了2亿9400万，折合台币大约95亿，这数字真的吓一大跳，也成为了皮克斯最卖座的作品。而今天在台湾的票房也已经到了4亿，还要。告诉你一个最新的消息，根据外电报道，皮克斯的首席创意总监已经向媒体证实了《脑筋急转弯二》将会推出衍生影集，已经制作完毕，期待跟大家见面。All right, gentlemen, I was recently called out of retirement to take down Maxime Lamar. What now? We're low on fuel. It's always something. I can never focus on just being evil.马上要看到的就是我旁边这些黄黄的东西，神偷奶爸第四集也已经跟大家见面了。上周全球上映，用$2.3亿的票房登顶全球冠军。其实在台湾很特别，有影城推出了 ScreenX 的版本。这是什么意思？就是平常中间原本就有一片荧幕，但是旁边还有一个全景270度荧幕，等于小小兵会在你身旁围绕。如果你最近想看神偷奶爸四的话，也可以去挑挑看这个形式的放映。因为像我自己看这个版本就被 Q 翻了，尤其现在片商还宣布说《小小兵》第三集的电影预计在2027年上档，才刚看完这个，又要期待下一部。なぜ奴がビッグジュエルでもない刀を狙う？当然还有这一部成绩卖得下下叫的《名侦探柯南》$100万的五棱星，在台湾已经正式破亿了。不过在日本成绩也是非常的惊人哦，因为已经卖破了150亿日元，也成为柯南系列剧场版最高一部票房的作品。如果你还没看，又是柯南迷的话，记得手刀冲去电影院了。最后，当然军情情报站也要带给你本周的新片速报，因为又有好几部准备加入这一次暑期动画战场的。电影首先像是哆啦 A 梦这一次推出的就叫做大雄的地球交响乐，同时会有大家熟悉的国语配音之外，还会有日语配音，任君挑选。另外还包含了蓝色监狱的剧场版也要强势登场。这一次啊，除了特点已经公布了之外，片商还很特别，每一周都有不同的彩蛋结尾，所以当然粉丝们要每一周都来搜集。以上就是今天的娱乐头条追星情报站，想看哪一部电影让你自己去挑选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